壁环绕的金黄货柜屋，大门一开，别有洞天，摆上冬天出炉的欧式面包，麦香弥漫空气，满溢温馨感。然后我是骑摩托车，刚好看到他已经摆商品，我就很期待，我就进去买了一堆。他们面包就是很天然的发酵的，所以吃起来就不会很胀气呀，或者是不舒服。它的面包是吃起来很顺的，很好吃的，很香，越嚼越香这样子。让人意犹未尽的滋味，又以长棍是镇店之宝。为了还原欧式香气，不计成本使用法国面粉，但多个30%以上是有的，对吧？就是如果一般传统，比如说糕点店或者是比较台式面包店来讲的话，它的成本是高的，就是它的香气跟风味就是会比较稍微强烈一些。